再见。那可不可以说说看你的兴趣，还有为什么会想要参加比赛？我的兴趣吗？其实兴趣很多啊。那我就是因为我有想要成为，就是可能一个算企业家，或者是可能自己开公司，就是想要做比较大的事情。所以我发现，如果要做这样的事情的话，我们要学很多的东西，但是我不可能去又修管理学的课，然后又修财经的课，然后又修就是什么设计啊，我每个领域都修完后，可能就已经30-40岁了吧。所以我发现，因为比赛的周期很短，比赛的周期大概才2-3个月一次，所以我可以用2-3个月时间去学会每一个领域它不同的专业之中的那些术语啊，还有他们的沟通方式。就举个例子好了，假设我今天我自己是机械系的嘛，那如果我今天想要去看行销他们在讲的话的时候，他们讲话的方式和我们机械系讲话方式就不一样。可能同样一个简报的时候，他们会比较多的地方在讲，这个 marketing 会长什么样子，然后它的就是形容会比较多。那像我们出去比啊，工学院这种东西比赛的话，我们就要讲比较多的数字，可能这东西的强度有多好啊，然后大概多少的 range， 那个 order 在哪里这样子。然后另外一方面就是想要比赛，因为交大那个地方啊，在新竹的一个山坡上，所以这个学校就是我们大概有7成的男生，还有另外3成的少数的女生，所以大家在学校非常的无聊。然后在学校很无聊之余呢，那时候刚好因为我女朋友出国，所以我就想说，那要自己忙一点的话，就找点事情做。那比赛刚好是一个很棒的事情，就觉得在这个地方可以学很多东西，然后可以认识很多不同科系的朋友，还有不同学校的朋友。这可能是别人在其他地方找不到的。所以这就是你的兴趣，就是想要成为企业家，是你的兴趣。兴趣哦，我的兴趣是有点像交朋友吧。可以看各式各样的人，对吧？因为这个一个点就是在我们有的时候在学校里面的社团，对不对？通常社团是可能学长姐有点施压，所以他才会去这个社团，学弟妹才会跟着去这个社团。但是比赛的东西是完全自主性的，对。好，那所以你会对什么样类型比赛比较感兴趣？应该也是创业吧？你刚才说要成为企业家。是，其实要各个类型都要，因为假设是开公司的话，公司有很多部门嘛，就传统点来讲，就有产销人发财，就是生产、行销、研发、人事，然后财务。那每个因为如果你要做老板或做主管的话，起码每一个领域的东西都要知道。所以你最终目标是要成为企业家，就是大老板。对。参加这些比赛是想要充实其实各个部门。对啊，而且知识。对。哦。所以你参加比赛的时候，你挑的类型会是以就是你的目标为主。其实我没有很特别排斥什么比赛，不想参加，只要有时间都会想参加。但是有一个先决条件，就是它的那个周期要短一点。像有个还不错比赛叫 YEF， 但它要拖大概3季，就是差不多7个月、8个月，我觉得太长了。就是那个也是跟创业企业家有关，创新啊一些。但是你一进去，你就要学很长一段时间，然后一直 workshop，然后那就会花太多时间。那像有些动员杯，它就只初赛和复赛，然后中间才2个月，2个月时间你就可以做很多事情了，就是很快的就收回来这样子。那哪一次比赛让你比较印象深刻？比较印象深刻，因为我其实比赛想要交朋友嘛，所以有一个还不错的，它叫 Global Teak， 就是国内有个 Teak 100商业个案竞赛，就创业的，然后有个 Global Teak， 就是他会 invite 全世界的一些年轻想要创业的学生，然后他们就会写每个人的 BP 和创业计划过来，然后在那过程中就是要用英文来简报，所以那是我第一次英文简报比赛，所以就蛮紧张的，然后就印象非常深刻，然后还交很多外国的朋友，就是有几个日本朋友很好的，然后也有看到那种从世界各地飞来的朋友，就觉得很有意思。那个比赛也是周期很短？它是整个周期，他把 workshop 和比赛时间融合在一起，因为他要找全世界的人飞过来，所以他是飞到台湾，对，然后他在交大那边那附近，就是在竹科那边去办的一个比赛，然后
他就直接包了一个酒店，所以他把所有的那些选手都来台湾这个地方，所以他 workshop 加上那个比赛才5天而已。那在那之前，可能大概1、2个月前要先把计划写好，就是。所以你认识朋友就是在5天之内认识的。因为那5天他主办单位的对，主办单位都会很贴心，就是去设计你们可以一起去玩，然后一起去上一些课，然后一起在比赛。对。真不错。所以你说你英文你就是先写好稿，然后背起来这样。英文因为我以前稍微有就是去国外语言学校待过一阵子，所以英文口说如果是很粗浅的还算 OK。对，然后就稍微练习一下就好了。是什么样的动力让你持续不断想要参加比赛呢？就是我觉得其实重点也还在那个问题，就在人和那些朋友，因为对你就会可能学到这个圈子，你就会发现大家都一样。像假如我们都念机械系的，然后理工科系都宅男，每个出去都看起来像宅男，就觉得很无聊，想看一下不一样的动物那种感觉，然后就会看到各个不一样的人，然后看到更厉害的人，就会想要跟他一样，因为觉得一样我们22岁、23岁，为什么他可以那么强，对吧？所以你现在都还是持续在参加？就是有时间的话，我还会再参加，然后我会把我没参加过比赛那些就是缺口慢慢把它补齐，把一些国内外的比赛就是都比一比这样子。所以你不会重新参加一样的比赛？一样通常都不能重新参加。对，也尽量比较不会啊。所以还是会有一天参加完了耶。不会啊，现在大家都很踊跃的在办比赛啊，所以还不错。那过程中你有觉得学到哪些东西？可以整理一下学到的东西。学到，我觉得比较重要的是，对，其实交际我们说出来有点像在学怎么沟通，就是一样，我对一个学行销的人的沟通和对一个学工程的人的沟通方式已经不一样了。从简报啊，还有交朋友的过程中，像比较这样讲好像比较直一点，就是假设好理工的朋友啊，这些人的相处模式就是平常在一起就是打电动啊、打魔兽啊，然后或者是聊一些比较可能宅男一点的东西。那如果是跟学行销或学那种商学院出来的，他们就会比较，他们业余活动就是可能去 clubbing 啊，或者是做一些比较 fancy 的事情，就是你可以在中间学到各种和不同人交往或者是当朋友的。那你自己机械系，你觉得机械系的人是怎么样？就是其实我们都是工程师。机械师就是工程师。机械啊，电所以你也是打魔兽的那一群吗？我也会玩啊，只是比较不常的。OK， 所以比较没那么 fancy 就对了。那未来会想要继续参加其他比赛吗？就是还是会想参加几个。刚才问过。对啊，现在还有刚刚想补充的是国外的，我想要多去踊跃参加一下，因为现在资讯都走国内的嘛。对，像奖金链的，现在我们大部分都是国内的比赛嘛，所以我就想说看有没有机会找到一些国外的比赛可以去看一下。对啊，其实国外比赛也蛮多的，而且很多都是全世界都可以参加的比赛。对啊。只是台湾好像比较少这种资讯。而且因为台湾学生大部分的问题都是在英文能力。对，这是第一个，然后第二个是我们还要准备机票钱，自己飞过去。而且国外比赛大部分都有报名费，所以蛮麻烦的。对，要有心理准备。那你现在在创业吗？对于现在创业的你有哪些帮助吗？就是其实主要的帮助呢，一个很大的点是，我们在像我们这个公司，我们会有一些像行销宣传部门，然后会有一些可能比较教学的部门。那教学的部门可能我们课程有些东西比较理工一点，或者比较academic 一点，甚至比较学术一点，所以那边就比较 serious。但是对于行销来讲的话，那时候去跟他讲的时候，我起码会知道一个比赛，应该说一个标准，就是如果今天一份企划出去，或者是我一份文宣出去的话，我会知道这份文宣长得这个样子，它那个程度会在这个市场上位于哪里。因为我们比赛的时候，我们自己都要做所有的文宣设计，还有所有的那些包装啊，所以在这个过程中，我可能在行销上也会有些经验。那如果是在那个包装产品方面，就像可能课程或者是我们的一个活动的话，我也会知道就是在比较严肃的时候，有哪些东西是关键，哪些细节是可能会有问题的。可是
你创业比赛他们周期这么短，所以真的会有做出一些作品吗？就是其实如果创业比赛的话，你讲创业它有点像比较像商业比赛，就是他会去看你整份 BP 的完整性，把创新程度通常比赛他们都放20%的比重而已，其他完整性也很重要。像我要去估一个公司或一个 project， 它2年、3年内的财务状况，可能什么时候会 break even， 什么时候会就是风险比较大这样子，对吧？那同样的一个逻辑，如果搬在公司里面的一个专案的时候，会知道这东西它的 break even point 在哪里啊，然后它的风险会在哪里。可是你没有真的去做过，你怎么评估那些 break even 在哪里？就是因为我们自己写的那些都是跟学术比较有关的写，但是如果是在比赛的过程中，那些评审就会 challenge 你，就是说这个问题为什么会在这里？然后有些时候如果你过了复赛的话，他还会花时间教你说哪样才是对的，哪样才是对的。在那过程中，你就会越写越像市场上的真的。好，那有什么话想要对奖金链小酒馆里的其他猎人说的？就是我觉得啊，在比赛的阶段，因为其实奖金猎人他那个开宗明义感觉就是在列奖金的嘛。其实我觉得换个角度来看，我们来列人好了，就是找很多朋友比较有帮助。因为如果假设好了一个3个月周期的比赛，我为了得这个比赛，然后不择手段的话，然后又得罪很多人，然后赢了这个奖金，我觉得没什么意思，它只是一个短时间的。但如果我用3个月比赛，不管有没有得名，但是我交很多朋友，这些朋友说不定是一辈子都有帮助的。大家就是以后有什么需求啊，可以互相彼此互补这样子，然后我就觉得这样比较有就是前瞻性啊。对。那最后一个问题是，比赛对你而言是什么？比赛其实这东西很有意思，就是我们到后面会去想每个单位为什么要办这个比赛。举例好了，有些人要办创业比赛，有人要办行销比赛，有些人要办设计比赛。那其实当他每一个比赛的时候，我们都是在看一个公司的问题。可能像 Lexus 去年想要推广油电车，那油电混合车在台湾要怎么发展，这可能是一个他们公司的问题。那以后有哪一天说，因为我在 Lexus 里面工作的时候，这是我可能自己要面临的问题。所以就是会训练出一种不管什么问题来，你都要有能力解决的那种能力。那我觉得这是以后如果成为企业家或者是做比较大事业的人需要有一种能力，对吧？那变成每一个评审都是你的案主，他把问题丢给你以后，你要怎样解决他的问题，对吧？那以后在公司里面，可能这个案主就是你的老板啊，或是你的主管，所以一方面也是学会怎么样跟主管和老板沟通，一方面也是知道不同的症结点要怎样去解决掉他们的问题，对吧？谢谢。